Hello， 大家，我是你的教练梁哲瑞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，到底你在回归训练当中有什么最重要的五件事情？那我们就从第一个开始吧。那首先回归训练啊，很重要的第一个呢，就是你一定要有完整的热身。因为通常啊，我们在休息一段时间，那比较常在家里做训练，还没有到户外来做比较激烈的运动的话，其实你的肌肉的这个延展性啊，还有你身体的柔软度，可能都会有稍稍的下降。所以建议啊，你在刚回归训练的时候，一定要在开始之前做好完整的关节热身，才可以避免你等一下在运动当中会有运动伤害的产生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做一些关节热身吧。接下来我们要讲的第二个重点呢，就是你在训练之前啊，一定要做一些简单的快收肌的一些刺激训练。那比较好的训练呢，就是马克操，因为你在待会的训练当中，可能因为休息太久的时间，快收肌已经有点休息太久了，它开始不知道该怎么运动，所以建议大家可以做一些马克操的刺激，让身体啊慢慢记忆起来，这样跑比较快的感觉，然后动作起来比较流畅的状态，再开始训练会是比较好的状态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做一些马克操吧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讲的第三个呢，就是你在恢复训练开始之后啊，建议一开始的强度不要拉得太高，因为你在一开始训练的情况下，身体已经没有这么习惯在户外做这么高强度的刺激，通常啊，在一开始你会觉得非常喘，而且戴了口罩训练其实是对于你的呼吸进气量来讲是非常有影响，所以建议你在刚开始恢复这个回归训练的时候，先从比较低强度的有氧耐力开始，你可以轻松的慢跑，以时间性为主，但不要冲刺的太快。我们可以目标设定在我要一次跑完30分钟，习惯一下这个呼吸在口罩的情况下的这个进气量，但不要要求强度要跑到多少。现在的你跟之前疫情前的你已经不一样了。接下来第四点呢，就是你在低强度的训练之后啊，一定要搭配一些静态的伸展，因为你在刚开始恢复这样户外的训练啊，通常你的肌肉刺激啊，在身体的比较习惯低强度刺激一段时间后，像这样的户外训练可能会让你疲劳酸痛了很多天，所以建议大家在训练后一定要做一些像这样的静态伸展，才可以避免你隔天不会有铁腿的情况出现，而且可以继续训练哦。第五个步骤呢，在你有一个妥善良好的伸展之后，接下来最后一个部分就是要有一个完整计划性的训练。为什么要这样说呢？因为通常啊，在回归训练，大家可能会迫不及待，因为在户外训练啊，还是比室内来的有趣很多。那通常在这样的情况下，肌肉可能还来不及赶上适应你的训练强度，但是你的身体啊，已经太过频繁的刺激，可能会导致一些身体开始吃不消的状态。所以会建议大家，如果你开始回归训练之后啊，一定要有一个完整的计划性的训练。那通常建议你可以先从一个礼拜3次的训练开始，可能是2天为一个单位刺激一次，你可以做一天休息一天，做一天休息一天。那每次的训练刺激的时间呢，大概可以抓30分钟到1个小时为主。像这样比较低强度、密集性的刺激，让身体有一个良好的刺激恢复。在这样的循环之下，你的身体可以在一个比较规律的刺激进行，比较不会因为太躁进导致身体会有运动伤害产生哦。OK， 以上这一集呢，就是想跟大家分享，如果你接下来想回归户外训练，可以用什么样的5步骤，循序渐进的开始，比较不会因为速度太快让身体吃不消，导致你一些运动伤害产生哦。我是你的教练哲瑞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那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关于跑步相关的专业知识的话，也欢迎你点选下方的资讯栏连结，有一个叫做 Dream High Running Club， 也就是我们 DHRC 的跑步社团，里面会有更多关于跑步相关的知识，欢迎大家来参考哦。我是你的教练哲瑞，欢迎你加入我们 DHRC 的跑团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